大家好，欢迎收看三医生课堂。我们是由3个医生组成的自媒体课堂，我是主持人刘若曦。肺癌听起来很遥远，但如果是老烟民，建议大家一定要关注自己身体健康状况。若是出现了以下几种症状，该警惕起来了。1. 频繁咳嗽或加重长期咳嗽或咳嗽加重，都可能是肺部疾病引起的。对于吸烟的人来说，出现频繁咳嗽或是咳嗽的程度加重，都要高度警惕是肺癌的可能。这是早期肺癌的第一个高危信号，很容易被忽视掉，尤其是老烟民一定要当心这类咳嗽。2. 声音嘶哑，在肺癌患者身上，声音嘶哑也是常见的症状，主要是因为淋巴结长大累及同侧喉返神经，导致声带麻痹引起的。肺癌患者声音嘶哑的症状常常表现为金属声，在5%至18%的患者是以声音嘶哑为第一症状。3. 胸痛，由于癌细胞扩散导致胸部组织或胸部肌肉受损，从而引起胸痛。一开始，患者的胸痛是尖锐而间断的闷痛，随着病情发展，这种疼痛会演变成持续性的钻痛。有数据显示，25%的肺癌患者首发症状是胸痛，尤其是肺功能比较差的患者，胸痛症状会尤为明显。好了，今天我们就说到这里。如果你还有什么疑问，可以关注我，或在下方评论区留言。我们的医生会在下班后集中的一个时间里和大家交流有关健康的那些事儿。